红相声新秀。哎，我都躲开半天了，你这。周迅姐姐，我是小月月，改天一起游个泳吧。志玲姐姐，咱们改天一起死个胖呗。这个舞台毕竟是一个比赛的舞台，怕输吗？怕。这就是一开始我不想来的原因。很多朋友都说，我想你要去喜剧人了，我好期待呀，好期待。其实这就是对我来说就是压力。有这么紧张吗？超紧张。我只求您两件事。哪两件？千万不要看电视，千万不要去现场。不至于，少爷啊，等你好消息啊。大不了从头再来。不至于，说相声还能死人？哎，你都喝了，我怎么办？咱们再喝一口。我嫌你脏。我爸别搅和了，快去吧。你干嘛呢？哎，我上现场瞧瞧去嘛。您呢？您歇会儿，在家休息一会儿。等着，我给你送饭去。不用不用。